我觉得现在的网络环境好像造就所有，不管是在 YouTube 上拍影片，或者是讲 Podcast 或写文章的人，都会有很强的求生欲。所以我在最前面也种一下声明，审美这种东西是非常主观的，我讲的都是我自己个人的经验跟感觉，主要的目的是要分享给跟我有相同困扰的人。如果你有跟我一样的状况，但是你完全不觉得自己不适合厚发箍的话，那你就不要听，因为我没有说你不好看，我是觉得我自己戴厚发箍不好看，我都这样特别消毒了。如果还有网友要忽略这段，觉得我有冒犯到我文章里面提到的任何人或是任何一种脸型的话，我会回你一个啊字，意思就是请你重新看一下这段。对于某些懒得听完长片或者是听完就忘记的人，我这里直接把重点整理出来给你们看，就是没有要管你听完整片啊，有没有发现？第一个是哪些脸型不适合戴厚的发箍，我认为是长脸、高额头跟尖下巴三个条件都凑齐，比较不合适。那第二个是，如果我刚好是这个条件，可是我真的想戴，那样子我去调整。第一个就是把发际线画低，或者是你多许化妆，调整你三庭的比例，或是透过造型把头发的分量弄多一点。那如果你完全不想调整妆跟头发，就是尽量把发箍贴着发际线戴。第三个就是，如果我是这个条件，那其他发箍可以戴吗？我觉得其他的发箍比较好，但是要选尽量贴着头部的，或者是线条比较细的。留刘海也有帮助，或者是选那种发箍的造型离头部有一段距离的。比较典型的例子就是米老鼠的发箍，它的耳朵离你的头是有很大的距离的，它不是直接粘在你的头上。这几年这种很像是里边包海绵的韩式发箍真的很热门，我不知道它叫什么名字，所以我都叫它厚发箍。如果有人知道的话，拜托跟我讲。以前我觉得戴发箍有一点老气，但是这种厚的发箍还细胶线戴，尤其是大地色系或是奶油色系，就真的还蛮骚的，所以我就买了几顶回家。但是回家之后就发现怎么戴都蛮奇怪的，因为我本身是清扫人，就是额头非常大的那种。我有试过戴假刘海戴，或是戴前面一点，或是戴后面一点，但是怎么样戴都很怪。后来我得方脸的朋友戴，就发现他完全不需要调整，怎么样戴都好看。我就觉得蛮困惑的，因为我印象中我以前戴细的发箍的时候不会有这种现象，所以我就认真的研究了一下原因，这个也是这一篇诞生的原因。我研究之后就确定，之后除非是角色扮演，要不然我应该不会再买厚发箍了。所以如果你跟这篇讲的特征类似，然后你刚好也因为这个发箍陷入长脸的地狱里面的话，你看一下这一篇呢，我觉得可能就不需要再花冤枉钱了，因为真的不是所有流行都适合自己。那我最后再补充一下，我接下来讲的好不好看，都是指脸部那个三体五眼的比例是不是和谐。三体五眼你如果不知道的话，可以 Google 一下。所以如果你是打扮的时候完全不在乎比例，你觉得可能色彩或造型比较重要的人，那你就不用理我接下来说什么，因为毕竟打扮是一种奢侈品，你自己开心比较重要。为了要解开为什么我戴厚发箍不好看的这个问题，我找了很多人戴厚发箍的照片来参考。那我先讲结论，我觉得不适合戴厚发箍的脸型是高额头加长脸加尖下巴。这个脸型反过来就是低额头加短脸加方下巴或者是圆下巴。你如果把这两种极端做成一个光谱，那越接近左边的特征就越不适合，越接近右边就会越适合。所以如果你只中了我刚刚说的3个原因的其中一两样不利因素，例如说你是长脸跟尖下巴，可是你的三庭比例很标准，额头没有像我一样清草人，那你戴好不好看？我的回答会是，你会比最左边的那3个都中的人好看，可是一定不会有最右边那个人那么好看。因为这是一个比较弹性的评分方法，它不是绝对的，并不是说你中了某个条件你就一定不能戴。
只是如果你越接近这个光谱的左边，你戴后发箍会增加你脸部比例不协调的可能性。但是透过好的妆或者是头发造型，有可能也能克服这些不协调性。那至于你的条件戴后发箍有没有好看到值得你去投资这个饰品，我觉得这个就是看你能不能接受自己戴上去的样子。因为我是觉得我自己戴不好看。我一直强调的是，如果你觉得很困惑为什么自己戴不好看，但是又想不明白为什么，那你听听看我说的有没有道理。可是如果你今天是完全不觉得自己不好看，那就不要再对我说什么了，你就开心的去 shopping 就好了啊。因为我没有看过世界上所有的妆造，所以以后也有可能出现有这些特征的人有办法把后发箍戴得好看。如果是那样的话，那就是我讲错了。如果你有看到这样的例子，也麻烦跟我讲，因为这样子我就可以戴后发箍了。为什么这3个特征不适合戴后发箍呢？那是因为后发箍有一个效果，都是可以拉长你的脸部。我看的感觉是它尤其是拉长你额头的那一块。所以如果你是山顶当中上庭比例比较长的人，后发箍又垫高了你的上庭，整体比例就会失衡。以长度来说，长脸跟高额头不适合戴应该并不难理解。那为什么后来我会加一个尖下巴的条件？那个是因为后来我用这2个条件去筛选照片的时候，有找到相反的例子。因为那个反例是一个买家秀，我不太方便用它的图片，所以我就试着画了一下。那是不太还原啦，所以就大家试着想象一下吧。那个买家是这样图2所画的长方形脸。所以虽然中了2个不利因素，他是长脸也是刀额头，但是他的下巴是方的不是尖的。后发箍也是拉长了他整个脸部比例。但是大家应该有听过一个搭配衣服的时候分量感要上下平衡的理论吧？就像独一的模特人，他上身穿了一件很厚重的皮衣，那如果下身换成普通的高跟鞋，你就会觉得下半身空空的，腿很凉的感觉。但是他穿着皮靴，所以上下半的身的重量感就会比较和谐。宽下巴是在视觉上觉得整体来说比较抢眼。那我大部分看到的教学都是教说要用大波浪的发型去柔和下巴的线条。那个买家身上的起碰就是因为发箍很有分量，所以戴在头上的时候看起来视觉上反而平衡了他下巴的分量感，所以比例上是和谐的。如果换成图3的长脸加尖下巴，就会觉得下巴跟上面的后发箍比好像被撑得更尖，感觉脸更长。如果你听刚才讲理论的部分你觉得合理的话，接下来我就直接拿照片给大家看。这4张照片的号码是我觉得他们适不适合后发箍的排行，并不是 model 本人漂不漂的排行，因为能当 model 的人基本上都是漂亮的。第一个人为什么我会觉得他最适合，是因为他的3庭比例上庭算是比较短一点的，但是因为能当 model， 就算比例稍微有偏，但是都是还在一个你觉得美的范围内。要仔细看才看得出来，他的那个发箍又跟他的头发是同色系，所以说你远看的时候会觉得发箍好像是头发的一部分，就感觉他的头上面比较高，刚好就是刚好平衡了他额头的这个比例。第2个人呢，我后来发现我照片选的有点不好，因为他的角度是有点俯角，就是他是往上看的，但是看起来他的3庭应该是比例刚好的。然后因为他又是直发，他有遮住他的脸颊，所以他的脸应该是就是算鹅蛋脸吧，也不是长脸的那种程度。可是你看他就会觉得好像他戴了这个发箍之后上面有一点高，就是有点像一个帽子的形状。所以他不戴的话比例应该就是刚刚好的，只是说他戴了也不至于到比例失衡的程度，因为他本身就是很标准。3号女生你如果让我判断，我会觉得应该算是脸稍微长的那种型，可是因为她的头发很蓬，所以当你的发箍拉长了你长度上的比例之后，你的头发如果也拉长了你纵向的比例，那对于脸型的矫正效果就是无功无果，因为你长度拉长，但是你宽度也变宽了。比如说我还是会觉得2号应该是比3号适合，那4号应该是比例上看起来感觉应该是脸比其他3个人长，所以他戴你就会觉得好像看起来脸更长，而且这个照片其实稍微有一个作弊的地方，就是他发箍的颜色跟他背景颜色是一样的。所以
你远看其实反而还会觉得他的头有被他的发箍削掉一块，所以这个就是真的是有点照片。如果他的背景是黑色的话，他整个脸部的比例看起来会更长。不过因为 model 再怎么选，他们都不会真的选出让你觉得比例非常不好看的。所以如果你真的要验证这个说法对不对，就还是上网找图，或是看买家秀，看这种素人带的图，这样适合跟不适合会有比较明显的差异。要不然 model 就是带什么都适合，所以很难从这个很细微的差异当中让看者很明显的感受到。这个部分是在讲，如果真的不太适合戴，但你很小戴，那要怎么去做调整？我自己是已经决定日常中不会出现这个单品的，但是因为我看那些 model 示范，也看出一点心得，所以就是以服务他众的心态，也把这个部分就是他们用的方法整理一下。就如果你真的非常想挑赛的话，可以试试看。然后我这里不小心犯了一个低级错误，就是我那个项目的标号标错了，但是不太影响观看啦，所以就这样吧。第一点，在那个之前很流行马尾的时候，有很多的文章都有教过，就是如果你是属于清朝人，就是额头很高或者是发际线有缺角的类型，可以用眉笔或者是眼影去把你的发际线画成你喜欢的性状。我自己其实没有尝试过，因为我通常都是就留刘海或是直接戴帽子。但是我在想要画的自然的技巧，应该是跟画野生眉毛类似啊。第二点是我看见很多 model 会做的，就是去化妆调整三庭的比例。在流行平眉的时候，很多人会把眉毛修成平眉嘛。那当你把你眉毛的起点，那应该是叫眉，好，总之就是眉毛的起点。你把眉毛的起点往上修的时候，你的中庭就会变长，你的上庭就会变短。但是我是觉得这个方法只适合中庭比较短的人，因为如果你中庭已经很长了，你又去修成平眉的话，会看起来中庭更长。那有部分的女生是觉得中庭太长会看起来比较成熟啊，这个就是看每个人喜欢的感觉不太一样。第三点是把刘海把头发的宽度弄宽，就是把头发烫的不要蓬啦。在刚才那个4个人的照片当中，其中有位 model 不是就是大卷发吗？因为后发箍会增加你纵向的长度，所以如果你同时也增加横向的宽度的话，那个长度就会被抵消掉。第4点，对，我这个是写错。第4点是留刘海。留刘海的意思跟调整三庭五眼类似。通常发型上给长脸的建议也是会建议长脸的女生要留刘海。不过这一点我自己的经验给大家参考，我刚买回来的时候我有试着戴过假刘海，但是我个人的感觉是效果不彰，因为比例不太能够改变。我戴了刘海之后，我的那个叫头的上半部就是脑门看起来还是很大。我觉得我有刘海跟没有刘海戴发箍，感觉只是从新潮人变成一只戴发箍的 ET 而已。但是我的刘海是那种妹妹头的空隙刘海啦，我不确定如果是其他造型的刘海会不会比较好一点呢？再来是贴着额头戴，这个也是我看很多网拍 model 用的一个方法。因为我们华人审美观的关系，我们照的网拍 model 大部分都是鹅蛋脸，所以理论上他们其实是不需要再加强头顶的高度的。但是因为他们都有这种妆造相关的知识，所以他们在必须要呈现这样子的商品的时候，就会去做一些调整。我最常看到的调整就是把发箍往前面带一点，让那个发箍看起来有一点像运动发带，或者是我们洗脸的时候把头发往上弄的那个发带的那种样子，就不会增加头顶的高度。说到这里，我再补充一下刚才头发要弄宽的那一点。通常我看他们把头发弄宽的时候，有一个重点就是不要把头发塞到耳朵后面，因为头发塞到耳朵后面，人家可以很清楚的看到你脸的那个分界线在哪里。我觉得以前我们会觉得说需要用头发挡脸的只有脸太宽的人，但事实上用头发挡脸都是一种模糊的效果，只要你的脸型不是标准脸型都有用。所以如果是属于脸太长，我后来看照片的感觉是不要卷塞反而还比较好，就像
那个4个人的那一张的3号选手的那种造型。最后一点也可以参考那4个人的1号选手。它算是一个正面的例子，就是它是需要后发箍去增加头顶高度的，所以他选择就是跟头发颜色接近的发箍，让那个发箍变成他头的一部分。所以反过来说，如果你是害怕发箍增加你头顶高度的，那你最好就选跟你的发色相去很远，最好是对比色的发箍。如果操作的好的话，说不定会有那种用不同的色块来减少体积的效果，就像有一种号称可以变瘦的裤子，不要说号称好了，那个是真的可以变瘦啊。就是他们会在裤子的两侧做比较深的直条纹或是刷色，这样你的大腿跟屁股在视觉上那一块就会好像被去掉一样。那么长点新人跟青草人有其他的发箍可以选择吗？有，只是要掌握一个原则，就是视觉上不要让发箍跟你的头融为一体。如果一定要融为一体的话，尽量选择不会增加纵向体积的，增加横向体积就没有关系。我下面讲的原则的，以下会用图片来解释。第一种就是选薄的，贴合头皮的那种，这样它的效果就会跟你绑一个头巾差不多，它不会让你的头变高。第二种就是很细的，原理就跟第一种类似，它不会增加你头纵向的体积。薄款的基本款就像这个浅绿色的皮革发箍，它从侧面看就是薄薄的一片，戴在头上就是它能够贴着你的头。但是因为这张的 model 没有露出全部的脸，所以没有办法看出这样的效果，就是到底是不是它不会影响脸的比例。右边这个接发的 model 就是一个很好的示范，因为它的脸部比例很标准，拿这个贴着头的黑色发箍，你就看得出来并没有破坏打火怪的比例。薄发箍的进阶款也可以选这种有图案的。如果你喜欢发箍看起来比较有分量感，有冬天的感觉，你就可以选看起来比较厚的毛呢材质，可是厚度还是要小心选择，一定要挑薄的。中间这张蕾丝是透视的，因为它没有什么分量感，所以不会让你的头变长，效果跟戴头巾很像。我自己是比较喜欢这种透明款的啊。那右边这个蝴蝶结，我是觉得它对长脸应该是有加分的效果，因为它分量最重的装饰就是那个蝴蝶结是在侧面，所以它的效果会类似你绑双马尾，头会看起来比较宽，不会那么长。如果你敢戴比较可爱的发饰的话，我觉得这个可以尝试看看。第三种是跟前2种相反的情况。前面2种讲的是发箍跟头融为一体的情况，这里讲的是当你发箍上的造型离头部有一段距离的时候。如果你喜欢比较显眼或是比较有分量感的造型，那就要选择它离头部比较远的，因为那样视觉上就会觉得那个发饰不是你头的一部分。在这种情况下，那个发箍越大，就越能够显得你的头越小。具体一点来说，就会有点像你戴皇冠，或者是戴米老鼠的发箍，或者是像清朝哥哥那种发饰。我不知道那个发饰要如何称呼它。总之，这种头冠就是几乎所有的脸型带都不会影响它脸原本的比例。这些头饰有一个共同的特点，就是你可以很明确的看出来，它是从头上长出来的、多出来的，而不是你会觉得它是它头顶的一部分。猫耳朵那张应该是没有悬念，跟米老鼠是同一个意思。那蝴蝶结的这一种，要注意它的蝴蝶结不能够太扁塌、太贴头，因为如果贴着头的话，它就不符合离头不远不是头的一个部分的这个原则，它的效果就会很像软掉的厚发裤。左边的这一张其实它也是厚发箍，
但是因为它这个拍照的角度造成它长得有点像皇冠，所以我就拿来举例。如果那个发箍厚到一定的程度，但是这个程度到底要多少才觉得顺眼，请自己拿捏。会看起来像是一个皇冠或者是那种天使光圈，它的效果就会有点像是你戴画家帽的时候，这种发箍就也不会让你的头部变长。那右边这一张不用讲，就是细发箍。细发箍就是长脸星人的好朋友，如果是喜欢低调的人，也可以挑选这种发箍。最后一部分我来谈两种会让人觉得有点疑惑的发箍。如果你认同我说的薄的比厚的友善，那你一定会觉得很疑惑，这两种算是薄还是厚呢？这两种发箍我个人觉得应该叫做薛丁格的发箍，因为它对于我讲的那个不利条件来说，既是可以的，也有可能是不可以的。它的效果就是介于薄发箍跟厚发箍之间。像编织的那款，这个就要看它具体有多厚，你要真的戴上才会知道效果，因为每一家做的可能都会有点不同。至于纽结那款的效果就是它会让你的额头更高，可是因为它的布旁边是薄的，所以并不会有拉长脸部的问题。那款我就是觉得金潮人不适合，但是长脸的戴应该效果跟薄款的类似。不过这个我自己有经验，因为我在实体店的时候有试过。我是觉得额头高的人戴了之后有一种开天眼的感觉。最后，希望听到这里的人真的觉得我的分析有点帮助。有什么意见也可以告诉我。不过我出这种分享类的影片都是随机出的，生活中刚好遇到有灵感我才会写。我这里主要会放评论类的大实话影片，所以如果你不太喜欢那种政治不正确的观点，那就不要订阅我。虽然有人订阅我是会很开心，但是我也不希望你订阅了之后又觉得被我伤害。啊